嗨，各位，我是金川一。藤本树的《蓦然回首》电影版终于在8月1号上映啦！各位不晓得去看过了没有？而我觉得啦，只要你是理解藤本树厉害之处的人，那是不可能错过这部片的。而也一点都不出意料的，《蓦然回首》是今年最简单却最动人的一部必看神片之一，不到1小时惹哭你啊！你敢信？好啦，那这部影片的前半段就会是我无雷推荐了，后半呢，我就会深入去解析电影的各种隐藏讯息跟象征意涵啦，告诉你这部片真的有很多可以挖掘的地方啊。OK， 如果你喜欢这类动漫影视解析类型的节目，恳请使用，超级感谢。IG follow 也麻烦大家啦。好，3、2、1，我们开始。时间又回到2021年，当时刚结束连载《炼巨人》第一部一年的藤本树，冷不防的在 Jump Plus 丢出了一部短片，叫《Look Back》，蓦然回首。故事讲述一位热爱画漫画小女生藤野，有一天因为校刊新闻上出现了一个画技超好同学金本，藤野对这个不来上学、没有见过脸的同学又产生了竞争意识，却没想到在毕业当天，藤野竟然发现了自己一直以来视为劲敌金本。原来是他的超级大粉丝，于是这两个人搭档起来，立志成为漫画家的故事便由此展开。这部短片在刚上架当下，很快的就在网络上掀起了一阵话题，许多漫画家纷纷转推，表示甘拜下风啊，不然就是认为这漫画为他们道出了很多做这一行的辛酸。当然啊，如果论最表层的故事本身，蓦然回首真的就是一部简单可爱却又虐心且极为催泪的一部作品，这认真是最纯粹的一篇故事，你们懂吗？不需要世界观，不需要罗列设定，但你看了依旧能被感动。不过，本作真正让人越看越喜欢的关键是作者隐藏在内部的讯息。哎，是的，既然是藤本树的漫画嘛，那他的每一部创作起初都一定是带有某种实验性质，或者该说目的性的。就像《炼巨人》是他针对少年漫主角都一定要有很远大目标这一约定俗成所做出的颠覆嘛。如果我画一个梦想超级简单穷酸的主角，会不会很有趣？而《蓦然回首》跟后续《再见绘里》这两部短片啊，可以说分别是他目的性跟实验性质最强的两部。要我用不剧透的方式给各位做点提示的话，那我会说《蓦然回首》无疑是藤本树至今最为私人的作品。你看看两位主角的心思就懂了。本作基本能被视为作者的半自传，那另一半是什么呢？这你可能在一些地方应该有看过的啊，就是这部漫画被很多人推测说是藤本老师对当时才刚发生不久2年多动画产业最骇人的一大惨剧——金阿尼大火事件致上的哀悼之意。蓦然回首上架日期是7月19日，金阿尼大火发生的后一天。漫画中甚至有一句台词，由于有点过度明显是在影射犯人的犯案动机哦，而在单行本中被和谐掉。不过电影版又再给它改回来了。电影的主题曲还特地使用这种非常圣歌曲调，光听就很抚慰人心的曲子。其他线索先不说啦，总之如果你想进去看看，我强烈建议你带着这两大前提进影厅欣赏。我敢说，你看《蓦然回首》的感动程度会直接暴升250%。这次剧场版以极小规模制作啊，想来其实也蛮合理的，毕竟漫画就这么长而已，做出来片长59分钟刚刚好。但是小规模并不代表成品出来就不会令人惊艳，恰好相反，它采用的作画手法实在是太过于创新，太过于激进，如果不是少数精英制是不可能做得出来的。关键呢就是3个字：原动画。一些人看到片尾名单的时候，应该有发现一个不太熟悉的名词哦，就是原动画。啊，这到底是啥意思？是这样的，所谓原画就是动画一个卡的底稿，用来决定这一卡大致上长什么样的。至于动画，指的就是把原画的线给弄干净之后，在中间添加个几张中间帧，让动画能够顺畅的动起来的东西。不过蓦然回首他们就没有按照基本流程，反倒呢是把原画直接画成动画，然后拿去着色，于是最终就形成了我们现在看到的样子。你可以清楚看到这一部
部片人物的轮廓线并不是正常那一种一条线过去干干净净，而是有点毛毛躁躁的，有些地方线头还会不小心穿出来，有没有？然而这样的手法反而就带出了一种很独特的风味，你会感觉这一部片更具有一种手工感，不经修饰后你更可以去感受到这真的是每一位画师辛苦的这样给它画出来的。只要你是喜欢画画的朋友啊，就一定懂，有些时候你那个铅笔稿画出来实在太完美，你就是不会想要去描线。为什么？因为很多韵味你一描下去就会不见了。而这其实也是导演鸭山清高啊当初决定这样做的用意哦。这是一部讲述画画的故事嘛，因此呢他便选择了这一个能将画师们的每一笔都清楚呈现在大荧幕上面的手法，实属天才，真的非常厉害。更别说导演他自己哦，就画了快大半的原画。电影最后跑名单出来的时候，也跟以往事先声优在导演、编剧、最后原画等等等不一样，他们把原动画放在了最前面。结合前面讲到的嘛，蓦然回首之所以会诞生，一半是出自对于金阿尼罹难者的哀悼。我就说这么有敬意的一部片，你今天敢自称是一个热爱 ACG 文化的人，怎么可以不进去看呢？举两个我个人比较印象深刻的场面吧。就我金本说自己是藤野老师的铁粉，请帮我在背上签名这一边，你可以看到那个原动画的线稿抖得特别厉害。负责这一卡老师自己也有承认会不会弄得太夸张了，但我认为这样抖啊恰恰去放大了金本他见到偶像整个非常惶恐紧张的感觉，很可爱啊，超级喜欢的。再来呢就是漫画的一大名场面，藤野被称赞后在路上越走越开心，踏着很滑稽的步伐回家这一段，这是我当初看漫画最最喜欢的场景，剧场版不用说也是漂亮的给它还原了。好了，那这一边先来做个总结吧。蓦然回首是2024年绝对必看的电影之一，藤本树认真是当代不可多得的漫画家的瑰宝，真正的鬼才，炼巨人、岩泉、蓦然回首、再见惠梨全部都是杰作，强烈推荐各位去见证他以及电影版的全体人员为每一位漫画家以及动画人所献上的赞歌以及镇魂歌。 OK， 那后面呢就会是剧透解析电影中的各种细节、彩蛋、致敬还有背后意涵了，还没有看过朋友请斟酌观赏啦。那在我们继续前，本期节目怎么会不是由 Surfshark 赞助播出？这年头大家应该都知道开无痕模式是没用的，你的数位足迹还是会留在对方的伺服器里面，但没关系，只要用 Surfshark 加咪波就安全啦，网速超级快，多机可兼用，各种新功能， Surfshark Alert 提前通知你潜在的入侵者， Surfshark Antivirus 快速扫描你的电脑清除所有病毒， Surfshark Search 躲过搜寻引擎的监视，再也不会你随便查个东西到哪都被那个东西的广告给狂轰乱炸了。从以下网址下载 Surfshark VPN， 输入折扣码就能获得4个月，对，4个月的免费期哦。 OK， 那我们从电影跟漫画差异来讲好了，其实整部片没有说真的有加太多原创的桥段，更多都是至于漫画本来就有的东西做一些小小的加戏啊。例如电影的开头第一个画面，镜头从半空中一路这样飞进藤野的房间，然后有整整快1分钟吧，你就是盯着他的背看他一直画。老实说这第一个画面哦，其实是我自己看整部片最想哭的地方。对，很奇怪，但一样啦，你要是也喜欢画画你就绝对懂，当你在画的时候面对着书桌一动也不动，一口气就是画个可能3小时吧，看在旁人眼中绝对就是完全没有在干嘛，可是只有你自己知道你的书桌上可能正在经历着什么惊心动魄的宇宙大战，这就是画图的人他们的世界。而且呢，我们观众正看着藤野的背影，这是什么？诶，对， look back 嘛，这个名字在片中哦，一共有5个，没错，5个，不要怀疑，不同方面的含义啊，这是第一个。接着我们就看到一个非常奇葩的小故事，这个就是前面藤野很努力创作出来的4个漫画的动画，用跟他一样的画风还有笔触把整段呈现出来。顺带提哦，那个漫画男女主角声优分别是森川智之还有坂本真绫，哎，对，也就是塞菲罗斯还有爱丽丝的声音。蓦然
然回首有平行时空 FF7 重生，这两个人也是在各种穿越平行世界，这是巧合吗？我觉得应该是啦。片中还有很多小地方有放入了偷偷致敬其他作品的彩蛋，以下是全部我有发现的。藤野京本去便利商店翻 Jump 的时候，封面是海贼王，但左上角有一个火影忍者。除了 Jump 以外，你可以看到糊糊的 Libon 的杂志。两个小女生去看电影那一边，有加上他们在看的片子的原创画面，是一个经典的帅哥不回头看爆炸场景。这虽然是没有特别致敬哪一部电影，但那一整个构图没意外是参考再见惠理啦。故事进到现代时候有出现 Spy Family， 然后藤野有一卡是他超用力在画图，诶，很眼熟对吧？因为这其实是在恶搞那个很有名的小孩考试的迷因。京本的房间有阿基拉漫画，还有很多很多电影的海报哦，有神隐少女、细田守的跳跃吧时空少女、蝴蝶效应跟昆汀的从前有个好莱坞。后三部是比较重要的，因为他们跟蓦然回首本身的剧情是有一些关联的。像时空少女跟蝴蝶效应就像本作一样有改变过去元素的电影，至于从前有个好莱坞则是全部致敬中最重要的，这是唯一有被藤本树直接画进漫画里面的 reference， 也能推测蓦然回首这部漫画之所以会诞生，这部电影可能是一个很大的契机。那为什么这么说呢？简单来说的话啦，是因为从前有个好莱坞，它是一部改编自真实好莱坞发生过的一起悲剧，女星沙朗蒂由马格罗比饰演啊，遭到谋杀的案件呢。但是呢，重点来了，昆汀他用电影给这一起事件一个 if 路线的 happy ending， 总之就是主角他阻止了谋杀事件啦。好，那这样你有感受到为什么我说这一部是蓦然回首可能最大的灵感来源了吗？京本在没有遇到藤野的世界线，同样遭遇了随机砍人案，可是这一次很不一样的是，这个时空从小练空手道长大的藤野奇迹似的能冲进来化解危机，这难道不就是和从前有个好莱坞一样的利用虚构故事来达成某种心灵上的救赎吗？这是藤本树他希望的在某一个平行时空中能够发生的快乐结局。前面已经讲过金阿尼大火跟漫画的关联性了吗？不过藤本树影射的真实悲剧其实不止这一个，这边我们就要看到横跨全片从开头到结尾最最精彩的一个隐藏伏笔。在漫画的第一页老师背后的黑板上写了字 Don't。再来翻到最后面，我们看到藤野他工作室的地上除了有从前有个好莱坞的盒子以外，还有一个上面写着 In Anger。 所以说开头的 Don't， 中间我们读的漫画叫什么？叫 Look Back， 最后一页有一行字 In Anger， 串起来就是 Don't Look Back In Anger。 这个你们应该也听蛮多解说讲到了啊，对，就是源自英国摇滚乐团 Oasis 的歌。这首歌呢是为了悼念在2015年发生的曼彻斯特体育场爆炸案而创作的。歌词主要是讲说我们不应该带着愤怒情绪来去回顾这起事件啊，而这你可以说是藤本老师他个人的一个期许吧。他希望当我们以后再度回顾起这些惨剧的时候，亦或是任何不好的经验其实都可以啦，不要再去纠结那些负面的东西，不是要你忘记哦，而是要你去想想那些好的回忆，这些创作者曾经带给我们的美好，例如重新看一次冰果之类的，这样我们的人生才能往前进。这是标题第二大方面的含义啊。你知道我觉得藤本老师当初之所以会画蓦然回首，真的应该是出自完全私人的原因，这在漫画的后记中也有稍微提到，本作是他为了能够再度往前进而画的故事。藤本树非常喜欢金阿尼的动画，特别是凉宫春日嘛，这蛮多粉丝或许都有听说过。注意哦，以下这一段是我个人的推测而已，就是我想藤本老师他那个时候差不多2020年呢，正逢炼巨人第一部准备要完结，然后动画化也已经公布了，可是金阿尼大火的伤痕未愈，我想他的内心也受到了不小的打击。在老师心中他或许会去质疑说，创作到底意义何在，每天都关在小房间里面对桌子一画就是好几天，又累又无聊又不刺激，而要是你这样画画画画到最后却还是只能面临如此不公如此随
危机又如此无意义的结局的话，那未免也太不值了。这我猜是他从2019年中吧就一直在苦恼的事情，于是呢他相信自己需要画出这篇漫画，然后将很大一部分的自我给灌注进去。像藤野跟金本的姓氏我就讲过了嘛，他们两个人的笔名是把名字综合起来叫藤本金，另外藤野有出现全名叫藤野部，金本则没有。我想会不会是老师希望借此表达说，这个金本他是一个金阿尼全体罹难者的代表，金是金阿尼的金，而名字是谁都是可以自由带入进去的这样。后来藤野自己创作漫画鲨鱼梯，那个封面横看竖看都绝对是恋剧人嘛。两个人的出身是山形县，藤本树的故乡是秋田县仁贺保寺，也就是山形县的正上方。金本他在2012年去读了山形美术大学，而藤本他自己也是在2012年进到了东北艺术工科大学就读。金本学油画，他也学油画。鲨鱼梯连载的11卷，然后宣布动画化，这不用说也是跟恋剧人一模一样。顺带一提哦，电影里藤野发现金本夹着他画给他的那条漫画的那一页，正好是仿制雷杰跟电治说要不要一起私奔那页哦。好，那这样就完全连接上的啊。在当下那个时间点，我认为藤本老师真的很需要一个理由重新提醒自己为何而创作，而答案就隐藏在电影最后的结尾嘛。我们看到平行时空的金本画的小短漫看背后，穿过门缝回到了藤野的时空。藤野进到了金本的房间，发现两个人拆伙之后，原来金本一直都有在买自己的漫画，还买了好几本，还一直写读者明信片来给他投票。藤野转头看到他当初帮金本签名的那件半蝉，就在这个瞬间哦，他才想起自己当初为何会开启这条漫画家的道路，不就是因为金本说他是他的大粉丝吗？原本的藤野是为了在班上可以受同学追捧崇拜才画漫画的，然而这时闪过他眼前的全部都是这些年前和金本一同度过种种。藤野发现自己是为了看到金本读完之后开心的表情才画到今天，所以他必须为了金本而持续创作下去。对于藤本老师来说的金本是什么真的难说，我觉得是一部分忠实的读者粉丝没错，但是你也可以说是他身为创作者的初衷。当初他希望别人看到自己的漫画而感到有趣的那份成就感。现在我们来总结标题 Look Back 一共有的五层含义啊。一，看着他的背影表达这就是漫画家的战斗姿态。二，是一首歌的 reference， 也呼应了藤本老师希望大家面对悲剧时能怀抱心态。三，是指剧中金本画的一条四格漫的标题。四，指金本是一路追着藤野的背影成长至今的，就在中间有一段雪中的回忆有提到啊。最后五，就是中译标题蓦然回首，转头回顾过去自己一路走来的足迹，我们创作的初衷。这五层含义结合起来就是 lookBack 蓦然回首这部电影啦。但说到最后啊，你说这条小短漫真的是来自平行世界，还是说这其实根本是藤野自己以前画的？前面一大段英雄救美都只是他提取以前创作记忆而做出的想象，诶，这就是蓦然回首他巧妙的地方啦。无论如何，结局藤野回到了书桌前持续创作，这边呢就和开头小时候的他对应起来了吗？好，那以上就是本次蓦然回首的影评跟解析啦，希望这部影片有回答到各位观众看完之后的疑问啦。如果喜欢这一期节目，也恳请将影片分享出去或者多刷几遍，这样我创作也算是值了吧，真的很谢谢大家。我是井川一，我们下部影片见。